原配夫人带着七姑六婆、闺蜜小舅子，酒店里围堵小三的戏码，相信大家都见怪不怪了。但强势小三鸠占鹊巢，用开水活活烫死正牌夫人后，又将自己的亲生儿子扔下火车，用以逼迫出轨对象明媒正娶。20年后，再用电锅将原配夫人的丈夫，也就是她自己现任丈夫爆头横尸，直到已经被吓得六神无主、重度智障的儿子报警求助。根据后来远景调查结果显示，丈夫被爆头的时候并未死去，而是其后一滴一滴一滴不停滴下的血液流干了、滴尽了，丈夫才血尽人亡。那么问题来了，这个曾被全台湾称之为史上最恶毒的小三李月桂，既然已经欺门踏户烫死了原配夫人，用尽手段的嫁给了她心心念的丈夫，为何最后又爆头杀夫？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受尽磨难的林氏六姐弟又是如何携手共同熬过那段黑暗岁月？面对杀母杀父的仇敌，他们又将何去何从？讲真，整个故事前后跨越20多年，其情节之复杂和离奇，就是电视剧也不敢这么编啊！鼓励大象，马上开始。母亲都被同一人所杀，这样的深仇大恨。我觉得我小时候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今天的故事是由万象城的家人酷美族推荐提供的。为了方便大家理解整个故事的人物关系，我们先看一张照片。照片上最上面穿浅蓝色衬衫的男孩是六兄妹的长兄，他叫林作贤。紧邻其下的是二弟林作义以及长姐及其3个妹妹。这张照片是在季志文圣道基金会旗下的一所儿童福利院拍摄的。是的，朋友们，自从六兄妹的母亲郭富美被上述最毒小三李月桂活活烫死之后，六兄妹就先后搬到了当时还是由傅碧霞傅妈妈担任执行长的圣道儿童福利院。根据2021年二弟林作义在 Podcast 的节目《我在案发现场》中详述的案情记录，母亲遇害的时候，他和大哥已经14、15岁，对于母亲的记忆永世难忘。母亲郭富美出生在台湾台都的一个名门望族，大哥林作贤也曾在《振振有词》节目中坦诚，母亲出嫁前却是台东首富的女儿。母亲出嫁时，外公曾与父亲约法3章：母亲嫁进婆家，绝不家务，陪嫁颇丰。实属遗憾的是，原本担任老师职务的母亲，因为少时意外跌落秋千，造成脑后有一血块压迫视神经，教书不到10年，就因视力退化至失明而不得不提前病退，留守家中，做起相夫教子的家庭妇女。父亲林达生也没让岳父失望，除了担任驾校教练之外，又和朋友共同投资，开启了游览车公司和搬家公司。根据林氏兄妹的回忆，那时的父亲一直都是全家人的英雄。父亲不仅事业做得风生水起，而且经常会带着母亲和兄弟姐妹们出门游玩。二弟林作义则是6兄妹中父亲最疼爱的儿子。此时林家一行8人已经搬到了台北市，父慈子孝，家庭和睦，幸福生活邻里羡慕。随着父亲的生意越做越大，父亲回家的时间越来越晚，到后来接连数日也未必能看到父亲的身影。弟弟林作义回忆说，有一日父亲忽然带回一女子，让他们兄妹6个换他李姨。李阿姨看上去要比父亲小了很多。事后小作义得知，这个李阿姨名叫李月桂，原是父亲公司游览车上的游览车小姐，本就比父亲小了足足18岁。对于这位李姨的到来，林母郭富美似乎并没有太多惊讶，好似母亲早就知道会有这么一天的到来。母亲默许了李阿姨的存在。李月桂住进林家的当天，她唤郭富美为大姐，且主动到厨房煮菜烧饭。母亲郭富美则主动让出主卧，给其丈夫和李月桂同住。6个孩子把母亲的委屈看在眼里，疼在心上。年仅10几岁的小作义告诉姐姐说，我们的家没有了，这样的家庭关系太扭曲了，但是他们又能如何？最大的哥哥林作贤当时也不过是个国中生，6个孩子的生活还得靠父母支持。大哥林作贤告诉弟弟妹妹们都忍忍吧，只要大家相安无事，我们都能好好读书，大不了以后和母亲搬出去独立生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这样一种被现代人叫做迷信的一种说法，有些人天生旺夫，有些人天生克夫。这个说法放到当年的林家，那简直不要太明显。林母郭富美和林父在一起的时候，林父的家庭和事业都蒸蒸日上，日新月异。就从这个小三来到林家，父亲林大生不管是自己的生意还是和朋友合作经营的公司，都开始急剧败落。先是自己独立经营的游览车公司欠下巨债，
后是和朋友合作的搬家公司开始亏空，追债人天天堵门。为此，父亲经常和李月桂互相怒怼，吵个不停，有时候还会把战火引到默不作声的母亲身上。母亲只是唉声叹气，不曾言语。无奈之下，父亲林达生不得不带着小三李月桂和2个妹妹跑路躲债。林作贤和林作义兄弟2个，以及大姐和小妹，还有失明的母亲，在好心亲戚的帮助下，住进社会福利住宅。这才躲过追债人的骚扰。林作义告诉记者，即使如此，那时他始终没有忘记爸爸的好。他时常梦到自己还躲在爸爸的怀里，他始终不敢相信自己的爸爸扔掉了他最疼爱的小儿子，和小三跑了。小作义时常在夜半醒来的时候，枕头已经被泪水浸湿一片。这样的状况一直持续到小作义国3即将毕业的前几天，已经1年有余未曾露面的李阿姨突然出现在母子5人的家中。李月桂告诉郭富美，父亲林达生和2个妹妹现在在台东老家，因为生意上的事情走不开，所以要自己回来接上母亲郭富美前去台东，共同商量孩子们和生意上的事情。一直以来对父亲言听计从的母亲没有半点怀疑，简单收拾了行囊，随着李月桂就踏上了返回台东老家的火车。我们现在无从得知郭富美坐在返回老家的火车上心里是何滋味，她是否想到了和自己共同孕育了6个子女，曾经亲密无间，那么信赖和依赖的丈夫依然不是曾经的那个男人了。而现在坐在他身边的这个李姓女子，再过几日便会把自己推向万劫不复的无底深渊。直到和林父会面，林母郭富美这才得知，林父之所以着急让自己返回台东，那是因为林父妄想通过林母娘家的关系东山再起，希望林母能向台东娘家的亲戚开口借钱。按照当年远景的案情记录，林父说妈妈当时已经答应了前去借钱，但是意外还是发生了。林作义则对此非常疑惑。当时自己知道母亲去找父亲，恰逢国中毕业的小作义在和国中同学毕业旅行，中途林作义几次电话给台中的亲戚，却怎么也联络不到自己的母亲，不祥之感始终包围着自己。直到自己和同学抵达高雄饭店的时候，柜台的工作人员交给自己一张字条，上面是父亲林达生的留言：妈妈已经过世，请你到高雄左营海军医院太平间。此时的林作义已被吓得全身发抖，毫无感知地搭上了计程车。赶到医院的时候，只看到白布之下的母亲，父亲则低头呆坐在椅子上。大哥林作贤则在舅父那里得知噩耗，连夜赶到时，他看到母亲只有头是完整，其他地方都体无完肤，仿佛人是从炼狱里走出来的样子。我们每个孩子都跪在地上嚎啕大哭。舅父说，再过5日就是你们母亲的生日了。林爸爸说，妈妈是被热水意外烫伤，细菌感染走了。后来他对警察也是这么说的，但年幼的林作义和哥哥林作贤都不相信。小作义说，妈妈虽然看不到，但之前也有被热水烫伤过，从未如此严重过，怎么可能被热水烫伤就要了妈妈的命？而且是被李月桂带走之后。林家兄弟知道父亲没有和自己说实话，他依然还是相信了小三李月桂的意外之说。事实也证明了父亲被李月桂成功洗脑。父亲不仅相信了母亲的死实属意外，还花重金请来律师为李月桂做无罪辩护。但多位国家亲戚及住院护士联合作证，母亲郭富美入院期间多次向亲朋及护士哭诉，是李月桂拿滚烫的热水浇淋我，我还一直求饶，让我穿衣服带我去医院。法庭之上，李月桂一直坚称大姐郭富美沐浴时自己意外跌落浴缸中才会被热水烫伤，听闻求救声后，她才闯入浴室将大姐送医。审理的法官则认为，李月桂因借钱遭拒，挟怨行凶，于1984年12月16日午时，趁被害人郭富美在台东住处浴室内洗澡时，闯入后将滚烫的开水浇淋到被害人郭富美的周身，造成全身85%到90%重度烧伤，并发败血症与睡衰竭后不治身亡。之所以没有采信李月桂的意外之说，那是因为由于被害人郭富美是视障人士，平日习惯将冷热水混入大桶内，再以勺子浇淋洗澡，
不曾采用淋浴之事，且浴缸水深仅有25公分，就算如李月桂所说是意外跌落于浴缸之中，也不会造成如此均匀且大面积的热水烫伤。法院最后考量李月桂有将死者送医急救，故判处7年6个月的有期徒刑。但令林家6兄妹决然不会想到的是，李月桂先后经过2次减刑，刑期居然缩短至只有1年10个月。出狱后，父亲林达生不仅将其接回身边，甚至还生下一个同父异母的弟弟。只是这个弟弟像是生来就是为了给其母宵夜，一直被李月桂攥在手里，不得安生。是的，朋友们，你没听错，在法院明确郭富美就是被李月桂用热开水活活烫死的情况下，林达生在其出狱后还是将其接回身边，与其共同生活。大象在这里不客气地推断一下，我们是不是可以理解为，当初林达生之所以花重金聘请律师为其做无罪辩护，是因为从始至终林达生都是知道李月桂下手害人的事情的呢？原因是郭富美拒绝了其要求向郭家亲戚借钱的请求，林达生心里也是充满怨怼的，而李月桂也不过是把这份怨恨付诸实践罢了。母亲悲惨离世之后，林达生离家出走，最大也不过是只有14、15岁的6个孩子，突然之间无依无靠，大姐和大哥只得中断学业，打工养活弟弟妹妹们。在母亲案件诉讼过程当中，林作义与哥哥姐姐们讨论，或许只能忍痛将年幼的3个妹妹送入育幼院，也许会得到更好的照顾。学业成绩一直名列前茅的小作义，苦读升入大学后，则选择了免除学费的师专就读。林作义回忆说，每次假日探望我妹妹们都非常不舍，兄妹几个都会在将要回城的时候抱在一起失声痛哭。大姐对哥哥和自己说，我们兄妹6个不管以后发生任何事情都要一直在一起。后来林作义和哥哥林作贤找到时任育幼福利院的院长傅碧霞傅妈妈，请求傅妈妈让他们也可以住在福利院，这样自己就可以和哥哥妹妹们一家团聚了。1988年7月的一天，林家的一位亲戚火急火燎地找到林作义，从这位亲戚的口中，兄妹6个得知母亲去世后，父亲一直不同意和李月桂结婚，但他们已经生下了一个小弟弟。就在前几日，李月桂又因为结婚的事情与父亲发生口角，一气之下，他抱着未满周岁的弟弟要回娘家。就在火车经过鹿野站的时候，李月桂越想越气，一气之下将尚在襁褓中的小儿子从正在行进中的火车扔了出去。虽然事后李月桂后悔报警，当天夜里2点多，在远警的帮助下，在距离鹿野站2公里处的山间隧道处找到了小弟弟，但小弟因重力坠落，脑部受伤，致使智力发育严重受阻。时至今日，小弟的智力水平也只有3岁孩童的智力水平。林父似乎也感觉到，如果自己坚持不与李月桂结婚，不知道他还会做出什么样恐怖的事情，只得将其明媒正娶。但李月桂这3个字也成了林家人的惊恐梦魇。林作贤曾告诉记者，和弟弟去探望父亲的时候，真的会担心晚上会不会被阿姨持刀杀害，故而从不敢留宿父亲家中。林家6兄妹未避人言，从不敢将自己发生的惨剧讲于人前。父亲与李月桂结婚后，一切也都趋于平静，6兄妹的生活也逐渐步入正轨。各自成家之后，也都默许了尽量不与父亲一家来往，以免惹祸上身。然而树欲静而风不止，就在父亲与李月桂结婚20年后，2004年11月13日凌晨1点不到的时候，已经是2个孩子父亲的林作义突然接到台北警方的电话。电话里的员警告诉作义，你的父亲已经被害，请速到医院太平间与父亲做最后的告别。当见到白布之下父亲的遗体时，林作义还是止不住的颤抖。他说，他一下就回到了20几年前的那个夜晚，他似乎又看到了白布之下的母亲。负责父亲案件的检察官告诉作义，李月桂酩酊大醉之后，先用药酒酒瓶猛砸林父的头部，后又不解气，拿起手边的电锅继续猛击林父的后脑，边打边喊，给你死，给你死。根据后来一旁目睹了整个事情经过的小弟弟口供所述，妈妈打了爸爸，爸爸不动了，头上的鲜血一直往下滴。根据法医勘验现场以及林父的遗体，也再次证明了林父被击头部后，虽然导致颅骨骨折、颅内出血，但并没有当场离世，而是身体里的血液流进最后一
低的时候，林父才撒手人寰。小弟弟由于智力所限，加上母亲一直暴力对待父亲，受到惊吓的小弟在其后一直摇动父亲没有回应的情况下，才跑去报警。在警察赶到林家住处的时候，李月桂已经倒在客厅的沙发上呼呼大睡。林家兄妹再次看到李月桂的时候，是在警局的香艳室内。李月桂矢口否认自己杀了林大生，他当着兄妹6个的面推脱狡辩说是小弟杀了林大生，是小弟看到林大生凶自己，所以才出手杀了林大生。林作贤忍无可忍地吼道：“爸爸已经瘫痪了，人坐轮椅，他哪来的力气去凶你？”其实就在爸爸遇害的数月前，他曾出现在自家的楼下。长子林作贤曾亲口询问父亲是不是他打了你，父亲点头默认，并要大儿子为其申请人身保护令。林作贤不忍父亲受苦，将身坐轮椅的父亲送去专业的疗养机构进行医治。只是当他再次探望父亲的时候，已经被人接走了。未曾想再次看到父亲的时候，又如当年和母亲一样，是在医院的太平间里。消息一出，全台社会一片哗然。尽管检察官求处死刑，但法官最后裁定李月桂审理时有坦诚犯行，以及他有精神耗弱的状况，依法得以减刑，因此判他14年有期徒刑。执行完后还要监护3年进行精神治疗。根据媒体报道的内容，林作义也是从媒体记者那里得知，李月桂被法院判刑不久就病逝在监狱内。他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对于李月桂的恨意，经过这么多年的冲刷，自己也同情同理了李月桂。或许她就是那个被有妇之夫爱上的女子，只能透过酒精来麻醉自己。加上攻读法律博士后，也理解了法官没有判处死刑的缘由，认为尽管阿姨没被判死，也符合心中的正义。但矛盾的是，从小到大对于阿姨的恐惧，直到她真正死亡才得以消除。目前林作义已经也和当年的傅碧霞傅妈妈一样，成为纪志文圣道基金会的董事，积极投身到救助失助儿童的保护和养护工作。大哥林作贤则创办了发明学院，和弟弟林作义一样从事教育方向的相关工作。他也曾在振振有词节目中表示，当我们选择原谅他们的时候，也就放过和原谅了我们自己。一个女人凭着一己之力，让2个家庭7个孩子流离失所，最后把自己也整得孤死狱中。说是悲，悲从何来？或许直到死，她也没能给自己整了个明白。再来说说林父林达生，一副好牌打了个稀巴烂。即使你不受诱惑，出了轨，蛊了祸，你怎么就忍心让自己的发妻惨死他人之手？说是报应，你可有意啊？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啊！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